断电断气后还能做熟饭的10种方法，第一种家家都有。我们习惯了按下开关就有电，扭动旋钮就有火，我们以为只要囤够了生鲜和米面就能从容应对突发状况，却常常忽略了在失去现代能源管网的支撑后，一场关乎吃饭问题的热能断层危机就会悄然降临。本期世界探索站为你独家揭秘10种断电断气后还能做熟饭的方法，来一场厨房里的能源重建行动。第10名，易拉罐毛细酒精炉。找2个空易拉罐，剪下底部套在一起，四周扎上小孔，倒入医用酒精或高浓度白酒。这利用了流体力学中的毛细现象与气化燃烧原理。酒精在受热后化为气体，从侧面小孔喷出，形成一圈蓝色的高温气化火焰。液体直接燃烧效率偏低，将其转化为气体喷射燃烧，热效率会成倍增加。只需1小瓶酒精就能煮熟一家人的面条。第9名，铸铁锅粗盐导热柑橘。没有谁怎么煮熟鸡蛋或土豆，在平底铸铁锅里铺满粗盐。粗盐拥有相当出色的高比热容与均匀导热性，用微弱的火源加热粗盐，盐粒能将热量均匀地包裹住埋在其中的食物。这种做法不仅能把食物焗熟，还能利用盐分的渗透压逼出食材内部的水分，带来独特的甘香风味。第8名，锡纸雨伞太阳能反光罩。停电断气，但太阳还在，将家里的旧雨伞撑开，内侧贴满厨房用的锡箔纸，把锅悬挂在伞柄中央，这在光学上叫做抛物面反射聚焦。广阔面积上的太阳辐射被锡纸的金属表面拦截，并精准反射到一个焦点上，产生的高温足以让一锅水沸腾。此方法依赖晴朗天气，烹饪时务必戴上墨镜保护视力，锅具外表最好涂黑，利用黑色吸热的物理特性，大幅提升热能转换率。第7名，汽车发动机舱余热慢炖。汽车在行驶或怠速后，发动机舱会产生可观的废热，这就是天然的金属导热温床。将清洗好的土豆、肉块用多层锡纸严密包裹，防止机油污染，放置在发动机排气气管等安全且高温的金属部件旁，利用机械运转产生的热传导，几个小时后，一份软烂的引擎烤肉便能出炉。第6名，瓦楞纸石蜡炉。单根蜡烛烧不开水，是因为棉线的气化表面积受限。将废弃的瓦楞纸箱剪条卷紧，塞满空铁皮罐头，倒入融化的残蜡，纸箱的蜂窝结构便构成了矩阵式灯芯，利用强烈的毛细现象，将液态蜡源源不断地抽吸到整个表面。点燃后，微弱的烛光瞬间化为输出功率可观的猛烈火舌，持续燃烧1-2小时，足够烧水炒菜。这种自制炉火势猛烈，燃烧初期伴有少许黑烟，务必保持室内通风。此外，铁罐底部温度会急剧升高，操作时下方请垫上厚实的陶瓷盘或隔热砖，防止损坏桌面。第5名，薯片与玉米片的油脂助燃阵。刚升起的微弱火苗遇到稍微潮湿的木柴很容易熄灭，此时去零食柜拿一包薯片。在生物化学眼中，薯片根本不是零食，而是浸透了高浓度油脂的碳水化合物基质。淀粉提供了多孔的疏松结构，而超过30%的油脂赋予了它惊人的热值。点燃一片薯片，它能像固体酒精一样猛烈燃烧好几分钟，并且完全不怕微风。用它来做引火柴，能迅速将火势扩大到足以做饭的规模。第4名，高真空焖烧杯。煮大米需要一直开火吗？不需要，只要米粒中心温度达到糊化标准即可。焖烧杯利用双层不锈钢之间的高真空隔热层，彻底切断了热对流与热传导。只要用仅存的燃料把水烧开，倒进焖烧杯里和米一起密封，剩下的工作交给真空层，高温被死死锁在杯子里。几小时后，热力会自动将生米焖成软烂的熟饭，为你省下90%的燃料。第3名，毛毯保温箱阻断传导慢炖。在资源匮乏的年代，人们发明了无火慢炖，将锅里的食物煮沸后，立刻移入厚实的泡沫保温箱中，四周塞满旧毛毯或衣物。毛毯中静止的空气是天然的热传导阻断剂，它减缓了锅体热量的散失，让锅内的高温继续对食材进行长达几个小时的蛋白质变性反应。不仅能做熟饭，更是炖肉、熬汤的神兵利器。第2名，生石灰放热化学包。它的核心成分是氧化钙。当氧化钙遇到水，会发生剧烈的放热化学反应，生成氢氧化钙，并在一瞬间释放出巨大的热能，将水温加热至沸腾。在日常囤货时，除了囤食物，备上几包单独的食品级发热包，只需一点冷水，就能在无明火、无安全隐患的情况下，吃上热气腾腾的米饭。第1名，厨房食用油加棉线的长效油灯炉。无论是大豆油、花生油还是猪油，它们的本质都是脂类。在化学上，脂肪每克能释放出高达9大卡的热量，远超碳水化合物。一碗不起眼的食用油，蕴含着足以将几锅冷水烧开的庞大潜能。
为什么油倒在锅里点不着？因为植物油的燃点较高。但只要加入一根纯棉绳或搓紧的纸巾，棉纤维内部的毛细管结构就会像微型水泵一样，将底部的油脂源源不断地抽吸到顶端。火柴点燃棉绳顶端后，高温让吸上来的油脂局部气化，形成持续、稳定且易于控制的小火苗。好了，如果你觉得本期视频打破了你的生存盲区，请不要吝啬你的点赞与收藏，并转发给你最爱的亲人和朋友。感谢您的观看，下期也会给您带来更精彩的内容。